3年半。这是英国失智患者从发病到确诊的平均等待时间。伦敦城市圣乔治大学发现，视网膜束与中枢神经系统血管直接连通大脑，退化时会同步反应在眼底。研究团对真纳无时万人的健康资料训练 AI， 让普通眼睛星的眼滴摄影就能救出早期阿兹海默症征者。英国近100万人还有失智症，每年多走期16000条命，而这套工具的目标是在大脑受损扩大之前就拦截它。